同胞们、侨胞们、朋友们，农历猴年就要到了。我代表中国驻休斯敦总领事馆，向在大休斯敦地区和美南地区生活、工作的来自中国大陆、台湾、香港、澳门以及世界各地的华侨华人拜年，并通过你们向你们的家人致以节日问候和良好祝愿。我愿借这个机会对你们在过去一年里对祖籍国的经济发展和国内建设、对祖国和平统一大业、对中美新型大国关系的构建，以及对我们中国驻休斯敦总领馆工作的大力支持和协助表示衷心的感谢。中国驻休斯敦总领馆将一如既往维护好美南中国公民和侨胞的合法权益，祝同胞们权益的堡垒、心灵的港湾，总领馆永远是你们值得信赖的家。在此衷心祝愿大家新春快乐，身体健康，阖家幸福，万事胜意。